我是吴若权。台湾即将在2025年迈入超高龄社会，可以想见未来呢，对于高龄医疗品质的挑战啊，还有就是在医疗跟照护的问题以及老人的居住资源上面，都会渐渐把这些问题浮上了台面。在日本有一位畅销作家，他在2015年就出版了一本书《下流老人》，书中呢讲的就是生活水准跟生活品质很低的老人哦。这并不是指收入很低啊，因为即使你现在拥有中等以上的收入，但你想过吗？万一因为生病啊或一些意外的事故，都有可能让自己沦为下流老人哦。下流老人这一本书呢，对于社会的保障的制度，还有就是医疗照顾的资源，以及呢就是我们在老后之后啊，如何能够放下自尊，跟自己和解，也跟别人好好的相处，都有很多的讨论。那我们今天呢要特别请到这位专家，来自富邦人寿富亨通讯处的业务经理陈慧平，来针对社会的保障制度以及未来的医疗资源等等，来给我们做更多的分享。我们先请慧平来跟各位朋友打招呼。慧平你好。若权哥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我知道我们台湾的朋友们都有听过政府现在有长照 2.0、我想对于的医疗的照顾啊、辅具啊，还有这些接送的服务跟喘息的服务等等，有了一些这方面提供，让大家可以稍微得到一些经济上面的疏解对。但大家如果觉得说都已经有长照 2.0 的话，那这样不就够了吗？其实政府的长照 2.0 啊，收入来源大部分都是烟税跟一些税捐，可是它来不及比上我们的失能人口的速度，所以还需要商业保险来 cover 这一块的费用。所谓的商业保险就能够给我们在政府的补助之外啊，万一这个政府的补助将来有一些变化的时候，我们就需要这些所谓的长期照护险，就是长照险。对，所以也请慧平来跟我们讲一下，就是那么长照险呢，它究竟是什么，怎样才能够启动这样的保险的理赔服务。好，长期照护保险的范围就是说，当被保险人丧失自理生活能力的时候，长期看护险会定期的给付一笔保险金给被保险人，但是他在看护费用上面有所补助。哇，就是当他丧失生活自理能力的时候，对，提供了一笔钱，那至少呢你可以在看护上面补助这一笔费用。那所谓的丧失生活自理的能力啊，对，是不是有一些界定的标准？长照险的丧失自理生活能力可分为行为能力跟认知能力，那行为能力必须要符合八四评量表里面的六项，里面有三项它才会启动哦。那认知能力就必须要有记忆力障碍部分要符合两项它才会启动。所以我们应该呢有机会让所有的观众朋友一起来了解一下这所谓的八四量表，因为这六项里面要有三项符合才会启动这个给付。我们来看看它的内容大概有哪一些。好，内容主要就是有一啊，像这个进食的障碍，二就是位移的障碍，三是如厕的障碍，四是沐浴的障碍，五是平地行动的障碍，六是更衣的障碍。那么在医院专业医师的评估认为这个个案他本身没有办法自己完成这些动作，那么六项里面符合三项，我们长照险的理赔就可以因为这样的一个状况就来启动。但是要记得一点一旦启动之后，如果我因为治疗，我因为复健身体恢复好的时候，他这个给付就会停止了。好，那一般民众可能又很好奇，大家听过长期照护险，但是有一些譬如说医疗险这样的产品，这两者有什么不同呢？好，长期照护险是根据我们的被保险人的状态才启动这个保险，但是医疗险是根据我必须要有住院或手术或者是门诊手术才会启动，所以两者是不一样的东西哦。那慧平你会建议哪一些族群人他必须要投保长照险？第一个是担心自己未来老的时候会因为生病或意外需要长期看护的第二个是我自己本身的体质不好，那我老了有可能会长期看护的人第三个是比较担心老了以后会造成子女负担变重的这些人都需要把自己的长期照护的财务费用准备好。
万一生病啦，或自己想说未雨绸缪嘛，万一有什么意外的话可能会用到哈。那第二个当然就是担心自己老了之后，万一有的这个养老的资金啊，还要拿来做这些医疗的照顾，会担心不够用哈。第三种就是不要造成子女的负担，好，这些人可能最适合要积极来规划长照险哈。那我想还有一些朋友也听过另外一个叫做失能险，对，也是不是请慧萍来聊一聊什么叫失能险？失能险它是来转嫁我因为疾病或因为意外导致我丧失工作能力又丧失自理能力的一种失能风险，而且这种风险是在混合了伤害险跟健康险的概念所设计出来的产品。可是听起来一般人都会觉得说我哪有可能失能啊，除非你家族有经历过一些特别的事件才会有这方面的隐忧。所以我们来看看到底什么样的原因会引起失能啊？失能造成的原因不外乎是意外或疾病。那意外来讲很多都是车祸啦、跌倒啦，或是外来突发的原因。但是疾病的话一般来讲就像说高血压、糖尿病或癌症引发出来的部分。所以有疾病有意外都有可能会造成失能啦。好，举例来说有一些糖尿病的患者啊，他有时候有一些伤口啊、蜂窝性组织炎啊没有处理好，他也会需要截肢，那这样就是符合失能险它补助的范围嘛。好，那一般来讲会觉得说我好像都不需要这个失能险，因为我还年轻等等啊。对，很多人都认为说这种事情不会发生在我身上。一般来讲他会觉得失能对我离我很遥远，但是这种事情是不可预知的哦。像上周就有一个年轻人，他是因为在下雨天行进中，然后车子打滑撞到安全岛，它导致它下半身完全截肢，这个就是失能的状态。对啊，根据卫福部的调查哦，这18岁到59岁的族群里面居然这个失能风险还高达45%，可以说是非常的高。比如说我有一个 case 很特别哈，他是一个年轻人，然后他在19岁小时候父母帮他买的保险大部分都医疗险跟意外险而已，但是因为长大了要打工，然后他去做一个舞台的那个表演者的一个替身，那因为主讲者可能讲话讲得比较久，以至于他在那个箱子里面吸收那个干冰太多伤到大脑，所以他变成了植物人。所以我们可以知道年轻人有时候不一定是疾病引起的，其实有一些交通的意外甚至是所谓的公安，就你在工作上面遭遇到一些意外的状况，即便你是非常的年轻也是有可能会用到失能险。所以聊到这边是不是很多人会有一个疑问说，那我能不能用失能险来取代长照险？当然两者是不同的东西哦。长期照护险是根据我的生活自理能力的问题去认定我的理赔内容，如果担心老了以后子女要负担我们的费用，应该要买的是长照险。可是失能险不一样哦，失能险必须符合保单条款上1到11项的给付内容，所以它的给付是要因为工作、因为意外或疾病导致丧失工作能力或自理能力的时候，它才会启动。所以不论你的年纪是属于哪一个世代，都要及早来规划长照险跟失能险啊。如果你是年轻人的话，那么就是照顾自己，也不要成为家人的负担哦。如果你已经是熟龄的长辈的话，也借由长照跟失能的投保呢，能够让自己的下半生不会牵累到你的子女，大家都没有后顾之忧，让我们的生活可以生活在更有保障的前提之下，就不会沦为下流老人了。好，今天非常谢谢慧萍经理来跟我们分享长照险跟失能险的不同，也希望大家及早规划。